今天我们终于出院了，前后差不多1个星期的时间，每天都是打针做雾化，上午2个针管，下午1个针管，就是用机器泵入的那种哈，因为我小宝太小了，用那种直接挂吊水的不行，那个费用也比较高。然后医生听到我们说我小宝一直都便秘，自己不能主动排便，都要靠我们大人给他吃乳果糖啊、低聚果糖，或者用香油棉条给他通便这样的。医生说这样不行，长期的话对孩子不好，对大人也不好，叫我们给孩子喝那个氨基酸奶粉。然后我就想问一下有经验的宝妈们，你们的宝宝像我这样子的话，我应该怎么选？我现在就是很纠结，到底是该选氨基酸奶粉还是深度水解奶粉。我知道适度水解奶粉肯定不合适了，因为氨基酸奶粉是属于我刚刚在抖音上面我也查了好久，说口感特别差。母婴店我也问过了，说比较苦，孩子可能不爱喝，奶量喝不上去的话，那孩子就不长个儿。然后深度水解奶粉的话，可能口感好一些，所以我现在就很纠结啊，到底是我该选深度水解奶粉还是选氨基酸奶粉？有没有经验的宝妈能告诉我一下，就说你们的宝宝也跟我这样，跟我小宝这样子的。因为我小宝本来出生的时候他拉粑粑是正常的，他那个时候吃母乳，后面半个月的时候我母乳不够了，就给他打奶粉，喝的是那个金灵冠奶粉，拉粑粑也正常，一天也拉7、8次、10多次那样子，多的话。后面但是喝金灵冠奶粉呢，一直就是眼屎超级多，那个眼屎就不停的擦，不停的洗，老是糊得他眼睛黏的根本就睁不开的那种啊，特别黄，特别黏，非得要用温热水才能洗掉的那种哈。然后好多人叫我给娃换奶粉，说是上火了，然后就给他换了一个太子乐的奶粉。好了，眼屎没有了，然后小宝就一直就不拉粑粑了，到现在也都4个月了哈，已经4个月了，还是自己不能拉粑粑，就是说给他吃乳果糖，他就拉，不吃就不拉，吃那个低聚果糖也是，吃就拉，不吃就不拉。益生菌啊，一直都在喝，每次喝奶前我也都给他喝了20-30毫升的开水，温开水哈，反正就是说该注意的我都注意了，他还是不能自己拉，就让我特别着急呀。所以就是说，现在我最头痛的问题，就还是刚刚那句话，到底我这个小宝这样的症状，是应该选氨基酸奶粉，还是深度水解奶粉？知道的宝妈们，赶紧来帮帮我吧，在评论区告诉我一下好不好？谢谢谢谢。望着那座